Hello， 大家好，我是怡言，我来爆料新消息了。不过在开始之前，我要提醒一下各位，这个消息来源是来自于中国，也就是说有很大可能是陆服那边有，国际服是没有的。不过为了安全起见，还是稍微提一下，因为我看到里面的内容呢，好像跟国际服有一点关系。那么传出来图片是这张图片。有人就会问了，这个图片可信度高不高？这样子拍有很大可能是假的也说不定，又或者是某一些人摆拍随便放一张图片都可以。各位，你们谁都可以不相信，甚至是议员的影片你们都可以不信，但是你们不能不信大河。大河是谁呢？大河就是大河向东流啊，万国觉醒的主策划大河，看来他的发型样貌还是没有改变，所以可信度到底高不高，你们就自己判决吧。还有这一段应该是拍照的人写出来的东西，由于我本人不在中国，所以没有办法去高峰会啦，只能从这边偷过来看。首先第一点，每代执政官更新变慢，这个是指 MG 跟转盘，从目前3个月到7个月，比如6代到7代速度变慢。7代步兵12月到来，定位是集结武将，就跟我之前推测的是一样的，时间表都做出来了。我那时候放的时间表是11月到最迟1月，但是我推测比较大可能是在12月，在中间的时间点也比较符合，又不会太快也不会太慢。如果真的是要等到最后一次在1月的话，可能性太低了。上次加强我说法的理由是因为圣诞节活动还有黑色星期五之类的活动都是在12月嘛，官方为了促进消费放在12月是合情合理的，所以有很大可能是在5号或者是19号会出现，并且这个玩家是已经写到了定位是集结武将，那你们步兵玩家可以期待一下。可是他所谓的3个月到7个月是什么意思呢？这里刚好有图片。这一点我不确定是因为陆服的关系还是国际服有影响到，因为他们出统帅的时间真的是太快了，就连现在第7代统帅真的他们那边也是出了，所以只是改他们那边而已。不过换个说法，反正他们那边也是跟我们国际服同步了，所以有很大可能陆服跟国际服也是会一样有这样子的改变。那么这张图片应该要怎么看？我个人来推测啦，因为我本人不在现场。首先看左手边的列表，你们可以看到有3个14天，指的是什么？就是我们统帅出现的时间点。现在的 MG 跟转盘都是隔了14天之后才会再出。变成右手边的话，比较大可能就是相隔70天才会变成下一个，就像描述写的那样，节奏变慢了很多。最上面写的3个月一代跟7个月一代又是什么意思呢？你们可以看我以往的记录，大概新统帅出现的时间点呢，都是在3个月或者是3个月以内。上一次的第6代工兵跟现在的第7代骑兵呢，相差了98天。其实时间是已经拉长了，是有史以来最长的一次，我都已经记录了3年都没有看过98天了。就是说从这一代开始，其实官方就已经有想要把它的时间拉长了。不过官方已经透露了嘛，下一次出现新的步兵统帅呢是在12月，也就相差2个月到3个月左右而已。所以现在应该是保持着那个时间，等之后他们已经决定好，或者是等到第7代全部已经出完之后，他们再改变也说不定。不过我有个问题啊，假设说从原本 MG 跟转盘是14天相隔变成70天，就讲我们2个月才可以转一次转盘，或者是讲 MG 的话，就是说我们要花更多的镜头在统帅上面，因为我不确定它70天之内是持续每2个星期就会出现骑兵一样的统帅，直到70天之后变成步兵，还是说今天有转盘有 MG， 要等到70天之后才有新的转盘跟 MG， 但是是其他兵种的。假设是那样的话，你要通过 MG 内定又或者是存宝石去转盘，转到觉醒为止，恐怕很难了。但是换个想法，官方讲如果是7个月才出新的一代，就好比方说你现在用着贞德，等到7个月之后才会有新的统帅打败贞德也说不定，就变成它的保质期延长了很多，不会像现在的节奏那样3个月之后就出了一个新的统帅比贞德还要更强，甚至打败贞德批。至于下面的 X 代跟加1代的意思呢，就是讲有新的统帅加入旧的统帅，就像我们现在自选轮盘那样子。但是下面还是有注明啊，开发中演示版本，不代表之后也是这样子，所以我们再看。第2点，未来远程矿车为主力，远程武将明年3、4月初，还特别注明讲可以造车子了。步兵、骑兵、工兵以后定位都是近战，只有矿车才是远程。这一点我其实感觉有点像威力加强版英雄战歌的，你们应该也是比较了解了，所以我不排除他讲的这一点是指远程箭塔。
并且以目前来讲，其实远程不会设计到太 OP， 不然的话其他兵种都已经可以死掉了，所以你们也不要急着去爆这么多的车。并且我看到它这张图片真的有一点像威力加强版，左手边是现在的情况，就是我们会打架、抱团、工兵、骑兵、步兵全部挤在一起，称之为点对点，但是改版之后是面对面。那你们可以看到中间有一个远程，然后旁边是战线，外面有一个圈，外面那一圈黄色的应该是指远程攻击到的范围，蓝色机动指的是什么我就不清楚，但是我之前有接触过步步为营啊，所以看到这张图有一点恐惧这张图片的右手边还有写到为何想做远程，那可能他们是想到以前那个打法太单调了，都是点对点。热狗他们有开发新的游戏《龙与纷争》，发现到其实远程玩法会更加多元素一点，所以他们才打算融合远程的攻击。第三点，明年4月份埃及大改版会加入野怪和类似小棺材的东西，这点就不确定奥西里斯联赛会不会受到影响。第五点，领袖未来主力定位在自家的住房，保护自己，不是保护旗帜和要塞。这点其实明总他自己也有讲过啦，他有讲到领袖统帅呢，其实到现在他的定位都还不明确。但假设说之后改版领袖统帅是住房自己家的话，其实还行啦。个人推测啦，可能你要专门去练了领袖统帅之后守护自己的家，收益才会比较大。相反的，你练一些骑兵、步兵、工兵，收益可能没有这么高。你们认为会怎样呢？不过他这里写1、2、3、4不进去了，可能华人不吉利吧，写4他这边直接跳去5了。所以有可能第4点他有写到什么东西已经被删除掉还是怎样，我不清楚。接着第6点，转盘以后的顺序为步骑攻远，领袖只有执政官有，好像这一点不确定。这个顺序我觉得他好像是写错，因为我看到图片是这样的。虽然那个图片有一点模糊啦，不过你们还是可以看到蛮清楚的。第一个字是骑兵的骑，步兵的写法不是这样子写的。第二个还比较像步兵，而且它是从上面复制下来的。这边有上下2个列表，你们可以看到下面的列表最后转轮盘后面是红色的圈，但是这个图片真的是太模糊，看到不是很清楚。我收到的图片就是这样子。根据爆料的玩家写出来的话，很大可能圈的地方就是远程。上面的 MG 还是保留了领袖统帅，可能之后会变成骑兵、步兵、工兵远程。后面几节的碰撞系统会上线，就是之前国际服测试过的推土机模式，就是威力加强版啊，他用推土机来形容。直接会攻击行进路线上所有敌人，这个是改版之后才会攻击，以前是不会的。并且现在改版集结不是从家里出发，而是有一个营地，当一发起集结的时候就会出现橙色的线条，让敌方可以安排队伍在路上挡着。旧版的是没有的，但是我旧版的解说没有说到这一点，那陆服的玩家可以多注意一下。这一次他们的开会内容就是这么多，主要改动比较大还是在统帅方面啊，多了一个远程统帅，并且轮盘跟 MGE 时间有调整了。你们对于这样子的改动有什么看法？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以上就是本期内容，我们下期再见。